国寿啊，都是在下星期会公布业绩。基本上来讲啊，市场都是较为看好啊国寿的一个表现的，特别是去年的这个内地的股市啊，那个表现比较理想。那么在今年呢，我个人预期就是说，它在人寿业务方面来讲，可能会有个可观增长，但是在这个股票市场方面来讲，我觉得可能就是的投资收益就可能会略有减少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是要留意一点，因为这个所谓融资融券在昨天已经正式登台，所以这个基本上来讲，对内地股市来讲，中线来讲吧，那可能会有一个较大的支持，所以这方面来讲，我觉得对国寿的一个业绩方面来讲，应该是较利好。这个同步对其他的一个人寿类股份来讲吧，都有一个正面的刺激，但是以国寿那个影响会最为正面的。